出来看这条新闻，敢是一种国安的危机咧？这中国配偶伫咧做梦情，伊来翕影片，讲这中国呢就要用武力来统一台湾，进前去互检举，移民署有甲约谈，最后移民署是提醒讲这依法废止伊伫咧台湾移亲的居留许可，也会来甲伊赶出境。想袂到这个中国梦情竟然讲伊有言论自由，中国国台办也批评讲安尼生做是伤害到这同胞的情感。行政院长杜永泰是强调，外国配偶来到台湾组成家庭，或者是移亲到台湾，是拢爱台湾的。那内政部长刘世芳也强调，言论自由唔是对天顶落落来。只因为我大部分的视频都在坚定地表达我们是中国人，所以被一些绿色博主拿去做专题攻击。怎么了？只允许你们发，不允许我发呀？这个中国配偶在影片内底发冤枉，伊是网络红人，有一个频道号做阿在台湾，伊拍影片发表武力统一台湾的言论去互检举，去移民署认定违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甲相关的规定，所以废止伊伫台湾移亲居留的许可。内政部长刘世芳强调讲，言论自由唔是天顶落落来的。这一位呢，他在抖音上面呢，已经从去年5月到今年的1月，都传了很多影片，譬如说他写台湾永远是中国的台湾。两岸终将统一，也必然统一等等这一些，大家都知道，言论自由绝对不是他所说的言论自由，可以用武力统一台湾这样子的字眼。任何的外国的配偶来到台湾组成一个家庭，或是任何依亲到台湾来的，都要爱台湾这个土地跟人，依亲要爱他的亲。除了依法废止这个中国配偶伫台湾移亲居留的许可，内政部移民署嘛裁定伊5年袂当搁申请，嘛会安排伊出境。针对这点，中国国台办除了表达不满，嘛批评民进党讲一套做一套，相定标准，伤害同胞的情感。不过，侨委会委员长徐家清讲，同款是移民的概念，中国甲台湾伫咧国际上的文化认知是差真济。台湾出去的移民，我们从来不会叫他说你要认你的祖国是台湾，中国刚好跟我们是相反的，他们是想要把全世界都变成是中国的一部分，哦。那这样的逻辑就会大大的去干扰其他的国家。咱来看过去的案例，中国学者李家捌鼓吹用武力统一台湾。2019年，伊嘛捌摕观光签证来台湾演讲。不过，移民署考虑伊用过言论，认定会危害国家安全甲社会安定，嘛废止入境的许可，限令出境。另外，前央视的记者王志安，2024年伫脱口秀的节目，甲新疆人士经体甲翕相。移民署嘛认定伊申请来台湾的原因甲许可的目的无相同，毋但废止伊入境的许可，甚至管制伊5年袂当过来台湾观光。移民署嘛强调讲，台湾尊重民主自由，毋过嘛袂允准任何人利用言论自由来危害国家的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